如果凭2021年最聪明小国，那么所罗门群岛、尼加拉瓜都可获评。他们都学会了和世界第二强国，不久后的世界第一大经济体相处，懂得该如何定位自己，甚至能够顶住美国的压力，这是非常难得和不容易的。如果凭世界上最幡然醒悟国家，波兰应该位列。它本是美国的东欧铁杆小弟，大概是在面对俄罗斯时，美国表现得不够强硬，让波兰颇感威胁，于是突然开始对中国热情起来了。这次竟然不顾美国反对，总统亲自到北京参加冬奥开幕式。那么，如果凭2021年最愚蠢小国是谁呢？立陶宛一定首当其冲。为了蝇头小利误判形势，立陶宛现在非常痛苦，请求美国给自己做主。结果，美国只给口头好处。请求欧盟帮忙施压中国，结果欧盟顶多愿意给其传话。立陶宛得罪了中国，本想从美国那里得到一些好处，结果中国采取系列反制措施，其中最狠一招彻底让立方陷入了痛苦。跨国公司在中国市场与立陶宛之间二选一，带有立陶宛配件的产品不能进入中国市场。就这一把，立陶宛傻眼了，德国企业协会直接威胁。不搞定与中国的关系就撤资。面对这种情况，立陶宛外交部直呼想不到啊，想不到，包括总统都后悔说没想到后果这么严重。说白了，立陶宛决策者误判了。根据后来披露的情况显示，这是立陶宛官方根本没有听经济部门的意见，直接外交部门策划，然后让总统签了字，就直接和中国干起来了。结果大家都看到了。立陶宛遭到了严厉的惩罚，立陶宛向美国、欧洲求救，结果大家都看到了，没人管他，因为美国自己也压制不住中国，他又怎么可能给立陶宛撑腰呢？立陶宛闹了这里闹哪里，闹一圈发现自己最愚蠢，于是开始反思，反思来反思去。1月19日，立陶宛总统瑙塞达在记者会上称，立中关系交恶造成商业损失。立陶宛需要实施降温计划，立外长已经按照要求拿出了方案，并称立方已通过欧洲机构直接向中方表达部分想法，但缓和局势很大程度上取决于造成局势升级的一方。立中有望近期举行峰会，立陶宛总统什么意思？就是开始求饶了，但是他还在投机，试图把中立关系恶化的责任人归于中国。这显然还是态度不够端正。针对立陶宛总统瑙塞达的表态，21日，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例行记者会上表示，中立关系出现问题的根本原因是立陶宛当局在涉台问题上执意采取错误行动，损害中方核心利益，破坏国际关系基本准则。谁是造成中立关系恶化、一步步导致局势升级的始作俑者？国际社会自有公论。中方同立陶宛沟通的大门始终敞开。立陶宛如果真的有意改善当前局面，应当向中方展示出诚意，拿出实实在在的行动来。赵立坚回应的核心意思只有一个：沟通大门始终敞开。真要想改善中立关系，那就需要展示诚意，拿出实实在在的行动。什么叫展示诚意？答案其实只有一个。先把所谓的台湾驻立陶宛代表处给撤了，这是沟通的基础，否则说再多都白瞎。中国根本不会搭理立陶宛。既然中方是如此回应，说明双方并没有如立陶宛总统说的那样，真的达成了举办峰会的共识。那么所谓的举办峰会到底是什么呢？最直接的因素就是立陶宛总统需要先向市场喊话。避免跨国企业匆匆忙忙从立陶宛撤资，先稳住跨国企业再说。至于说与中国的沟通，先通过欧盟联系着，大不了跪下求饶吗？现在的情况就是，立陶宛在向欧盟投诉，要欧盟给自己撑腰之后，发现欧盟根本不可能为他出头得罪中国，最后只能低三下四地，请欧盟和中国沟通协调了。现在与中国沟通协调的信息通了，中国给的态度就是先解决问题，不解决问题不可能开什么峰会。那么这就意味着，
如果立陶宛真的决定要和中国举行对话，前提就是先把台湾驻立陶宛代表处给撤了。撤了，大家再考虑谈不撤。沟通的大门倒是一直敞开，但就是不让你立陶宛进来。如此一来，立陶宛总统的表态，如果说是他们真的想改变的话，那就意味着接下来他就要准备把所谓的台湾驻立陶宛代表处给取消了。这是唯一的出路，取消之后再向北京认错，大家在这个基础上才有谈的空间。所谓认错后才有谈的空间，其意思就是立陶宛只有那么做了，大家才可能开始谈，否则开始都没有机会。但是这并不意味着立陶宛认错了，中立就可以恢复关系。中立关系已经受到重创，可没那么容易恢复。可以毫不夸张地说，哪怕立陶宛认错了，中立恢复关系也将是一个非常困难的过程。在我看来，这个过程整体应该是这样的。首先，立陶宛取消所谓台湾驻立陶宛代表处后，中国陆续取消一些对立陶宛的制裁，给立陶一些喘息之机，然后一步步看立陶宛的表现再做进一步定夺。立陶宛如果表现不好，谈判立刻暂停，关系恢复也就会冻结。反之，如果立陶宛表现得很顺从，并且真的很积极，那么过几年恢复个公使级关系，然后再看立陶宛表现。如果持续表现好，经过很年之后，中立关系恢复，大概就是这么个过程。中国为什么一定会杀鸡儆猴，狠狠收拾立陶宛？因为对中国来说，如果没有杀立陶宛这只鸡，就不会有波兰180度大转弯这只猴。这些小国都是看实力行事的，当其他国家发现立陶宛实际上是给美国做了炮灰后，那自身的担忧自然就出来了。典型案例就是最近波兰总统宣布将出席北京冬奥会，如果没有中国对立陶宛的强硬，就不可能有波兰的这种调整。波兰的调整是中国让其看到了自己的影响力，他深深知道了美国靠不住，尤其是面对俄罗斯之时，美国靠不住。波兰这些感觉从哪里来的？就是从中国收拾立陶宛的案例中来。这样的结局让波兰看到，为了美国得罪中国是一件非常不划算的事情，也是非常危险的事情。如果立陶宛投降，可能会对一件重要事情有很强的推动作用，那就是中欧贸易协定。中欧贸易协定为什么一直没有签署落地？根本原因就是东欧国家的反对。东欧国家为啥反对？就是因为美国在背后鼓动，现在连波兰都开始转向了，那中欧投资协定就可能有新的突破了。所以立陶宛这事或许不是坏事，可能会让中欧投资协定柳暗花明又一村。正是立陶宛的折腾让中国有机会杀鸡儆猴，正是杀鸡儆猴让更多东欧国家看到美国的虚张声势和无力。如此但西欧国家再继续推中欧投资协定，那么东欧国家反对的力度就会大幅减弱，中欧投资协定就可能在不久的将来落地。通过这件事，我们应该明白，大国博弈核心靠实力，但博弈中的结果很多时候靠的是果断的决策，靠的是强大的魄力和气场。中国现在越来越有魄力和气场了，反华国家会越来越倒霉，保不准什么时候挨中国一顿老拳。